原标题刘强东道歉风波后手同框奶茶妹妹两人合影姿势透露感情依旧对于网友来说。前段时间关注刘强东美国 QX 事件成了最大的瓜，而如今轰动一时沸沸扬扬的 QX 风波终于收场，面对最终的结果，刘强东出面道歉，在微博写了长文向公众坦诚自己的错误和过失，并且特别重要的一点是提到了愧对爱妻直言，事发当天我的行为都给我的家庭，特别是我的妻子造成了巨大的伤害，为此我感到十分的自责和后悔。另外刘强东还重点提到了一句，一定将竭尽全力去弥补此事对家庭的创伤，重新担当起丈夫的责任。我一定竭尽全力去弥补此事对于家庭的创伤，重新担当起丈夫的责任。其实作为男人身兼丈夫和父亲的职责，刘强东在道歉中先提到家庭属性是非常明智且很容易打感情牌，就看公众如何对待他的态度，对他愧对家庭的言论会有几分同情和理解。很多女性网友关注刘强东事件的重点并非是刘强东对公司的影响以及商业版图的损失，而是在他的娇妻奶茶妹妹，因为出了这种事对于妻子而言伤害是巨大的，一方面涉及到婚姻的忠诚契约，一方面更因为刘强东和奶茶妹妹的名人身份让两人婚姻的创伤面被无形的放大。奶茶妹妹将会如何应对？事实上证明刘强东美国风波后，奶茶妹妹虽然很少露面回应什么，但是所做的一些细节还是看得出她内心有着自己的想法。尽管也曾跟刘强东出席皇室婚礼，并且奶茶妹妹在媒体的镜头中永远那么得体又漂亮，但她最终还是在社交平台上有了自己的羡慕态度，删除微博。仔细看看今天奶茶妹妹的微博，删除了之前大量的动态和文字内容，只剩下五条内容，而这五条内容全都是公益或者出席活动的记录，最后一条则是自己05年声明的态度。也就是说奶茶妹妹删除了平台上所有关于自己家庭和生活的全部细节，这是刘强东道歉后奶茶妹妹今天才删除的微博。一个人如果在社交平台上删除了自己全部曾经的秀恩爱或者秀幸福的状态，则代表了他对于过去的一种保护以及对未来的一种试探，或者从另一个角度看，不少网友也许会猜测奶茶妹妹是不是对曾经的自己感到失望，还是说对刘强东感到失望和痛心。事实证明不是的，网友偶遇了奶茶妹妹和刘强东一起度假在云顶过节日，从网友拍到的镜头来看，刘强东全程跟着奶茶妹妹一直低头疾走，两人看起来还是很亲密的。接着从另一张照片中则看出奶茶妹妹和刘强东如今的感情状态，刘强东右手搂着奶茶妹妹，而奶茶妹妹双手交叠在身前，夫妻俩一直微笑面对镜头，如果没有那场风波，如此情景可以说很甜的。所以说网友们所有的猜测也好，八卦也罢，以及奶茶妹妹删除微博等状况，